秀诗点画脱孔枝，学字中庸变。星辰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。至尊至贵这点点开那个感想，哎，上次的黄米啊，历史明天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星辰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喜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神不颠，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一路得品物，受作为广化念，黄陵得超生，作为亲友得避殃，必得安全。全家老祖保生命，老祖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不消难，诵得济苦经，觉悟第一篇，今广布直界，不尊菩萨同济公碑，救园林了却人生事，济公拱曰：“关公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送此，济公吩咐：“既是真经，就是真经。”经。网路不顺，那个断断续续，网路说续，济公吩咐就是真经。我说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刻说，一空在，一空无空。六课七课八九课课熟，恭送弥勒救苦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仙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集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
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滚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黄金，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慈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俱下身，收服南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叩九叩十这样还很早呢，是要再念一遍吗？你看是弥勒救苦真经还是那个济公老师的？济公活佛救苦真经我们再念一次，因为把那个弥勒救苦真经我们已经念很多次了。好 ,OK。济公活佛救苦真经。恭诵济公活佛救苦真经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全身得光辉，东东东来紫气展，普渡山草开妙玄，一身下师
真经说因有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二六十首一武器正非莲花座上会待尊者本罗汉藏历今生造世间，既人显示威逼安。善男女经文不同，后莫离点化脱苦之学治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道大为天大。至尊至贵点灵台，意蕴开泰万象斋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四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四龙及功甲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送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今对是安林福禄若为王化念，王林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安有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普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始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阙除邪，除邪魔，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安康受延年，弟子稽首顿首奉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
古佛时刻说，天人古佛，可在可三可四可五可六可。盖祥祈福今天本相文，弟子信自己信子陈经纶，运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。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慈，弥勒祖师，战争止息，啤酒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。国泰民安，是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天师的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堂主、各位点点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谢谢金銮前贤导读，感恩，好，拜拜，谢谢各位，很优秀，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哦，晚安，晚安哦，感恩哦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护林任，晚安。赵老师晚安，晚安哦，很优秀的前行，晚安，感恩，感恩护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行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上，